搁里头凉快。嗯。给咱妈挑个裙子穿穿吧。裙子？嗯。咱妈还没穿过裙子嘞。她就说了，她没穿过裙子，净穿坎儿了。她夏天冻冻天儿了，给她穿个裙子试试。中啊。给她试试呗。这个裙子我看着也贵。哦，这个要长一点嘞哈。哎，这个要长一点。而且宽松一点。你试试吧，你给咱妈试试。还可以这个，你稍微弯一点点儿腰。弯腰不好看吗？嗯。弯腰不好看吗？试试哪个不看？这好看，我看着这好看。嗯。我就老要洋气。这也不算短，这到不老根儿了，是吧？嗯。走吧，给咱妈试试。中，我去让她换换裙子中。中。中。哎，你看一下这个衣裳。这边这角儿个。光光撑撑的一个都没有。这个蓝色的咱妈穿咋样？你试试。好看不好看？这样式。可以，简洁大方。这就是给家穿，然后那裙子就是吃着都心齐穿。这个裙子里咱妈穿上必定穿出来了，她都好长时间没穿过裙子了，是吧？嗯。那就给她拿个大一号的吧，裤子可得，裤子我穿上不行。拿大一号的不是拿了可以跳吗？又光买衣裳啊？对呀。今天晚上跳个裙子。你先试小哥，小哥跳了，跳了个裙子，要是跳裙子了，我就不试了。试试呗，俺就说的，你都这么些年没穿过裙子了。老了可不是跳裙子，不来，不来。老宽的，打扮着就老了。就长宽的。哥，坐着这，给先生那试着坎儿去，来看看。看这短裤儿，我说短的，比较大气。裙子来，少穿个裙子好。比那哥买着舒服，穿上。这有链，这链不一样。妈妈，妈妈，啥链？链。哎呀，我看到没有？老了这裤子就得稍微加长。嗯。可轻。你先去试试。你先试试吧。蓝色的。你瞧你，我说我一穿洋气的，你就会看着是吧？花四万一的衣裳，你试试着了。你咋拿底裤都给你买来了？不是，老娘你穿个大底裤去吧，去试试。底裤。试试。上班儿的呢。哥，那我给你买了大款衣裳，你看你给我试了不可好看？我给你拿过去。你穿上好看，我穿上不好看了。你穿上也好看。小哥，你看这手腕哪的？哎，这样啊，这样子。可好看了。这样子可得了。有年轻的。不是你穿过这穿出去了不？可好看。有没有感觉更年轻？腰带可以实现一点的。中中中，这俩都白疼的，你看。感觉梦一下年轻了，穿上裙子看着就是年轻，多年轻了，这就绕着镜子看着，好看，好看，真好看，真的可好看。